欢迎大家出席 YO Dancical 协青街舞劇2024角度。事隔了四年，协青的街舞劇再次踏上沙田大会堂的舞台，并以推广青年心理健康为主轴。二三，开始！你睇協青街舞劇，師姐最靚女，希望師姐加油！睇師姐表演。似我老友缺個信，佢過嚟跳舞，特登嚟睇我哋老友跳舞。協青街舞劇2024 Show。